韩信，你见过真正的神吗？你见过？当然，我的主人就是。神的使者说他可以给朕永生，让朕帮他做一件事。暴秦残虐无度，我和江二的遭遇是天下千万苦难人遭遇的缩影。只要我韩信活着，就要为天下人讨回公道。即将没有死，同神做交易，你就可以再见到他。我答应过你，永远都不会离开你。你认错人了，我不叫即将，我叫钱小芳。你欠我的，这辈子都还不清了。也许我的灵魂里早就有了他的影子。从今天起，你我兄弟恩断义绝。你对项羽心灰意冷了？韩信这种有勇有谋的将才，楚军不用，也绝不是他人所用。沧海科的主人不是神，他的科技来源于未来。陛下，杀掉那东海君！这绝不可能！你会知道什么叫天意难违。人类的文明一旦开启，谁都没有权利将它关闭。杀！即便是赋予人类文明的神。这世界很酷。